块，而且它比其他的小鸭们长得更大更壮哦。不论是长得怎么样，鸭妈妈都很爱它们，知道吗？说完了，三只鳄鱼就走掉。于是呢，他就来到了湖边。我不是鸭子，而是一只坏鳄鱼。他就看着水里，啪啪啪啪啊！很好，豆豆 go。都是来去外面都是这样啊。